这也太疯狂了！阿猫阿狗都拥有了超能力，粉红猪可以随心变换大小，乌龟拥有了光速，王牌狗成就不灭之体，松鼠能双手射出闪电，这都是豚鼠露露抢来的克星石，赋予了宠物们超能力。现在露露要去干掉超人，先用克星石剥夺超人的能力，之后轻松将其捕获拖走。超狗想上前解救超人，却误食藏在奶酪中的克星石。 失去了超能力，直接被路过的汽车撞飞。醒来后，发觉远处有超能力波动，急忙冲过去。原来是超能力宠物小队想让他们帮忙救出超人，但宠物小队只想躺平。超狗好一顿威逼利诱，才让宠物小队答应帮忙。可他们这才发现，露露通过克星石组建了一支超能力豚鼠大军，不仅打败了正义联盟，还在城市里大肆破坏。宠物小队害怕的后退，可露露却直接打来。宠物小队根本掌控不了超能力，瞬间被豚鼠大军打败。 超狗自己上阵直冲露露，可没有超能力的他反被定在空中。露露只是一个念头，就将他丢到万米之外。众人虽战败，但不愿放弃。王牌狗分析出，露露要去前锋岛救光头博士，他们准备开飞机赶去报信。可刚起飞就被炮轰坠落，是猫咪获得了武器超能力，奉命前来拦截他们。打得宠物小队藏进了汽车，可粉红猪不合时宜的便打，将众人挤到车窗上。眼看猫咪就要发现他们了，他们反倒在压力下蜕变。 逐渐掌控了自己的超能力，超狗负责吸引注意力，王牌狗挡下攻击，乌龟接下扔出的炸弹送回猫咪爪中，粉红猪顶起铁箱扣子，松鼠则将铁箱焊死，成功干掉猫咪。宠物小队信心满满的向前封岛前进。